好了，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把电动扳手啊，听这位老师傅讲了，他说这个扳手没有什么力气了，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声音啊，转还是可以转的。哇，现在已经闻到一股臭味了啊，这个里面感觉就是少糖的那种感觉啊。我们再试一下，没什么力气啊，算了，我不试了，我们直接把这个拆开吧，因为我看到这个地方呢，感觉有一点像摔了，但是也不确定，直接拆开吧，因为这个地方也需要保养了。我们看一下这里，严重的缺油啊，这里像这种情况就必须要把它拆开啊，看一下需不需要加油了。我估计肯定是要加油啊，我们把它拆开吧。好了，现在这个螺丝已经拆完了，我们看一下它这边是有一个后盖的啊，这个后盖先给它撬出来，这里面就是转着了，再把外壳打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感觉还是比较脏啊。然后这里就是电机了，我们把齿轮箱取下来，好了，现在这个电机已经取下来了。我们看一下它这边齿轮箱部分是一个整体是这旁边还有一圈这个吸油的棉，我们看一下这里。然后它这里是有一个卡簧的，我们把卡簧取下来，这里面的齿轮是已经缺油了，干巴巴的。好了，现在这个已经取下来了，那我们现在把它盖子打开啊，大家看一下，然后这个里面就是严重缺油了，一点油都没有啊。把这个打击块把它取下来吧。这边是一个皮圈啊，这里面有个皮圈。大家看一下，然后这个里面。这个轴这边啊也是缺油，主要是这个地方要加油。我们现在把它取下来啊，这里面太脏了，给它擦一下。来看一下，就是这个轴啊，它这个轴这边缺油了，然后在里面磨损，就是响声特别的不好听啊。这个地方，大家看一下这里面，就是这个里面，这里如果我们不加油啊，一直用，到时候这边矿洞会特别大。这个间隙会越来越大。现在我们就把它这边给它擦干净，上点油就行了。那么像这种这个角已经打圆了，到底还能不能用？其实像这种情况呢，我们有条件的话就直接把它换掉。如果说你没有配件，继续用一下，下次保养的时候再把它换掉也是可以的。然后这位客户呢也跟我讲过，他说先做一下保养把那些异响的问题给它解决，然后这些东西就先不换。好，那么现在就给大家加点油装进去，下次过来保养的时候再给它换掉。
好了，这个油已经加好了，那我们现在把这边电机给它装起来啊。这边电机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然后这里的灰尘呢，给它吹一下，这里面的灰尘。装这种电动扳手啊，这里面的线一定要把它给放到这个槽里面啊，要卡紧。要不然的话，我们在装这个外壳的时候呢，会把这个线给它压坏。像这些线，它是有这个卡槽啊，把它卡住的。这里大家看一下，像这种地方，比如说要把它放到槽里面去。装的时候呢，一定要看仔细了。确认好了这边没有问题之后呢，再来装螺丝。好了，现在已经保养完了，我们现在把电池装上去试一下，看看效果怎么样。现在这个响声就非常好听了啊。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其实是不需要更换任何配件的啊，自己在家里面也可以搞定。喜欢我的视频呢，可以点赞、转发、关注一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